做伙跳舞。大家好，我是 Tia 吴培雅，今仔日带一寡我的朋友来做伙来表演安尼。谢谢哪谢？阮两个是我来台北做音乐的时阵，迄个时阵就是嘛是爱找头路嘛，所以我就想讲我来教吉他安尼。伊是我的好朋友的学弟安尼。学弟娘娘吗？无，我头先是咧想学弟的代志，要安怎讲？哦，单纯的啦吼。伊就带我去找头路安尼。所以头路娘娘吗？无咧，带我去食饭啦。伊本来就遮悬吗？无咧，即摆是缩水。我熟悉 Tia 的时阵是2018，伊是幕后节节目的幕后工作人员。嘿，对，伊有一条歌是想要大家做伙唱，足侪人做伙。毋过一定是迄个歌录音进前。感觉就会怕啥？无啦，就是会怕。怕婆啊对啦，你说的话，伊嘛伫啊，伊嘛有来啊。我解说一下，怕。这代志是安尼，就是我迄时阵伫日本，伫 NHK 这个电视台有一个节目，就是咧教中文。迄个时阵想讲用我的一首歌来教大家讲中文安尼，我就知影讲伊介意唱和声，嘛是会当唱歌拍子嘛袂歹安尼，节奏感袂歹。我是去拍波啊，甲唱伊来抖音的时阵，伊就带伊来，就发现讲伊是歌手安尼，节奏感嘛袂歹，无就做顶来，就是做顶，嘿，做顶安尼对啦，对爸叫人安尼安刷来的安尼对啊，这什么专访？为着我爱有我苦。新世界是咧讲，阮介意音乐这物件因为介意音乐，所以开始做音乐，入去这个新的世界，这种感觉，对，就是互人感觉就安怎讲，很兴奋，就欢喜。这个部有没有感受？就是足欢喜会当用台语，唱家己的歌嘛是会当讲家己的故事这寡故事嘛是大家的故事，所以是一个我感觉是真感动的代志最好的机会。海底611号，赞。